喜欢上从小一起长大的哥哥是什么体验？明天是我哥的23岁生日，但其实他是我爸爸朋友的儿子。当年他们出车祸，只留下了哥哥，于是爸爸便收养了他。嗨，哥哥，我就是你新室友。趁着暑假，瞒着哥哥特意来找他了。你怎么来了？难道你见到我一点都不开心吗？开心。可是你都没有笑了。记得我来这当时给你过生日啊。我不过生日吗？那就当给我过吧，我的也差不多到了。你还是愿意说说心里话吗？当然，爸妈还让我给你带很多吃的呢。以后过来跟我说，像你这么傻被人拐跑了，可没人救你了。这人一直看着我干嘛？我没看错吧，女的。这是我妹妹。你好，我叫秦山。你好，我叫云曼。你有这么好看的妹子，不介绍给我啊？太小了，别插嘴。哦，真小气。其实我也不小了，不过哥哥维护我的样子，我好爱。看到了吧？以后少跟他讲话。对了，我还有个小秘密，就是我喜欢他。虽然说哥哥不想过生日，但礼物还是要给的。我得赶紧把我的告白信藏起来，现在还不能让哥哥看到。What？ 我在装礼物的时候。啊，好了。咋子？等一下。哥。怎么了？我拿出礼物，你先打一下。知道，几乎每个村子。哦，好了。拿走吧。啊，这个是我亲手挑的，你不收下吗？你不收的话，我今晚就赖这了。放这就行了，出去吧。好吧。生日快乐，哥哥。也不知道哥哥感情状况怎么样，问问他吧。那个，怎么了？要加微信是吗？我就知道我的魅力。小伙子挺屌啊，一看你就是知识分子。不是，就是我妈妈拜托我打听一下我哥的感情状况。哦，他呀，我就没见他对哪个女生上过心，他也没谈过恋爱，估计阿姨得。太好了。你怎么感觉幸灾乐祸的？你跟你哥有仇啊？好家伙，没控制住。没有。你妹好像对你有意见啊。是吗？没有。你看你都多大年纪了，还没个女朋友？需要。你妹妹都开始操心你的感情生活了。你是自己想谈恋爱了吧？哎，正好，我给你的生日礼物呢，就是介绍一个非常漂亮的女生。在农村待过的人都知道，几乎每个村子都有一两个看上去有点傻傻的人。由于脑袋不好使，一天到晚无所事事，村头。嗨，你们好。你先坐，你也过来坐，害羞什么呢？你们好好聊哈。哼。哎。那他们聊，你回房间去，别打扰你哥。烦死了。感觉我不会再快乐了，快乐。还是放心不下。卧槽！你干嘛呢？我出来喝口水。哎，这是你妹妹吧？你俩长得挺像的。我们又不是亲生的。这话是我六条不信。哎，好吧，我们聊到哪？我看天色也不早了，你看你先回去吧。哦，我正要跟你哥去吃饭呢。What？ 走吧。他们出去约会了，今晚我们吃什么？吃屎吧你！哼，什么鬼？都怪这逼。哥哥该不会还没回来吧？还真是，居然去了这么久。是我偏偏就是不想要转弯，就算。你哥又不知道你喜欢他，你谁让你不表白呢？我的理由和只是执迷不悟，眼泪偶尔会莫名的狂哭。哥，你有喜欢的人呢？看来他只听到了后半句。有喜欢的人也不要太主动，不然他不会珍惜的。你在房间干嘛？哎呀，他喜欢的是。
现在没事。集美可真是出其不意呀、啊。哥，我渴了。好，那我去买，在这等你。嗯，你跟他什么关系啊？他说的是我哥吧？难道又是个追求者？我是他妹妹。哦，是这样，那你不介意我们一起逛吧？我能说介意吗？我跟你妹妹一见如故，想着一起逛。啊？哦，那你们聊吧，有事先回去。你说工作很忙，要加班。要不我们也回去吧？我也想看看他。哦，你们家。我不是故意偷听到你们。嗯，看来是走了吧。看看哥哥在干嘛。其实我，他不会是要表白吧？哥，你进来干嘛？先出去。我才不。没事。我爱你。我喜欢你。相信就坠落，沿着你离开的足迹，是我的宿命，唯一爱你的痛。相信就坠落，沿着你离开的足迹，是我的宿命，唯一。嗯，哥哥还没下班吧？我藏好久了，之前哥哥在都不敢吃。他真小啊！小满，在吃什么？没吃什么呀？谁？肚子痛了，不要找我。不会的。对了，哥哥，你帮我找个地方把这只手机卖了吧，反正我也用不了。哦，哥哥，你吃吗？ What the fuck？ 完了。哥，我肚子痛。唉，走吧，带你去医院。乱世出英雄，替他哭。那天你跟你哥哥说的我都听到了，我才明白原来你不是他亲密人。有事吗？就是想告诉你我是他初恋，他不是没有谈过恋爱。哦，我不在乎。是吗？其实他还没有放下我。哦，不信你看。那你应该去找他，而不是找我。还不是因为你整天缠着他，没看出来他很厌烦吗？不关你事。哥哥，怎么了？整天缠着他，没事。好无聊，出去上个厕所吧。哥，你无聊吗？要不要陪你出去走走？好啊，那我先换个衣服。穿什么好呢？看一下装扮少女吧，最近在玩的装扮少女里面就有很多衣服可以换，学好穿搭我就是小区女明星，而且还能让普通女生一起成为女神，保育自己的心动男神。最近很多网红都在玩呢，还不快一起来试试换号呀。现在会是谁来的呀？炸油死他。咦，你这是琴声说的阿泽的小妹吧？对。怎么了？那个上次的事还没有弄清楚，我们聊聊。那小妹琴声去哪了？她出差了呀。哦，这样。他们搁那讲啥呢？要不你跟我讲讲我哥的事情。好啊，那可多了去了。子 monkey 真淘气。对了，我们跟你哥哥有一个经常去的秘密基地，你要不要去？好。好，那走吧。回去。好。赶紧把他带走，别又不知道你想干嘛。你去换房间。什么东西啊？哎，什么事？我不能迟到吗？让你个偏腰。我不看，我不看。乱世出英雄。还是得问他。可飞在这雷上，又是为谁变
上美丽在你叉叉让你关机你不关机你叉、啊、什么玩意儿他们有什么会不合哥，醒了，我枕头都快被你口水淹没了。那个，你今天我没有跟他在一起。我输了。跟我来。要干爪子吗？哥，你居然给我买螺蛳粉了，这么好。对，快吃吧。好。一凌晨两点，小马妹妹，没睡吧？干嘛？去你哥房间帮我找一份文件，我微信跟你说。不了。历史真多。啥也没有。难道他在耍我？圆满。我只是来拿文件的。咋做吗？哥，你昨晚有梦到我吗？有啊，梦到你打开我的电脑，被我揍了。啊，这哦，对了，今天可是我生日。哥，你知道今天什么日子吗？嗯，今天是谁？谁问这个了？我是。嗯。你怎么？我又不是来找你的，我是来找小满的。啊，找我？听说今天是你生日，这是送你的。哦。嗯，就当陪礼吧。连他都知道我生日。看不出来你这么大方。哦，谢谢。不过他说陪礼是什么意思？我出去一趟，先走。真是的。嗯。我带你去个地方吧，顺便跟你说说你哥哥的事。啊，去哪？走啊。What？ 也不知道他要说啥。快走吧，我叫到车道了。行吧。你叉叉。当日出。穷哈哈。压根就没提到我哥。当日出。哈利波特骑着扫帚飞。嗯。上去看看。这就睡了。我哥刚怎么了？别那么大声。小妈妈。嗯。哥哥，那你先出去吧，别打扰你哥休息。哎我 ，What？ 开门。你能别闹了吗？那你呢？你在里面干嘛？当时我照顾他，而且我已经跟他复合了。嗯，这是什么？大晚上的谁呀？小婉，你自己怎么走掉了？刚才买的东西没拿。哦，我刚才直接上厕所，没什么事，你先回去吧。哦，对了，这个是我特意拿给你的。哦，谢谢。要不今晚我给你做点烧烤，正好搭配着来喝。啊，不用了。嗯，不用了，下次吧，下次吧。哎，我今晚就没事，下次吧，拜拜。可算撵走了。一、二、三。电话好几头，有没有想我？听从靠近耳朵，你有没有在说？我喜欢你。别想多了，他是对我说的。还不出去？那也不可能是对你说的。还有，这也算是我家，要出去也是你出去。对我刚刚说的话，你没有听清楚吗？我不是走的。你咋这么厚？哥哥现在也是这个负责人似的。我操！
安好。喂，安好，啊，晚上好，朋友。嘿，不想让你妈妈知道你小小年纪就觊觎你哥哥，就给我闭嘴。好的，阿姨，啊，再见。我还有更重要的事情，就先走了。反正妈妈肯定不会喜欢他的。哼。Day two， 小满。我昨天不是故意喝醉的，发生了点事。饿什么饿？不过昨天是谁送我回来的？哥哥没见到那女的，不知道。其实我今天想带你去玩的，也不知道某人愿意吗？嗯，太好了。这双裤子没鞋了。Oh my god！ 哇、wow！阿泽， What? 阿姨来广州了，要我们一起去见吗？哪里？你下去。阿哲，你真的不可能跟我在一起吗？你下去。阿哲，你真的不可能跟我在一起吗？对。你下去。我不走，我说过阿姨要见我吗？不管你们去哪里，我都可以等。宁雨飞，你别给我。我们走吧。啊？嗯。喝点水吧。好。每天都要喝够八杯水哦。阿泽，我也想喝水。没有。切。路程有点远，你可以先睡一会儿。没事。正好复习一下四级。Wait a minute。忘了一件事，用悠悠记一下时。开始奋斗。Me and my friends at the table doing sex, she's fast and windows low. 每次打卡完都很有成就感的。这么多人也在自习呀，大家都好努力。吃，吃，吃，还是吃。完，要个魔力那个女的，美好的一天结束了。冷漠了她一路，她应该识趣吧。我可没有答应，还有我早就跟我妈解释过了。那你还让我一直跟着你们后面耍我呢？你自己要等，怪谁？你，难不成你真的喜欢他？怎么感觉没什么变化呢？不管了，这么开心的事儿必须得记录下来。月亮眨眨眼睛，我把在手心，那几个字说出去又怕你假装听不清。你这是什么？看你一天一天的多少玩了。哦，这是悠悠日常，可以自立小目标打卡之类的。哦，这样啊。哦，哥哥，你刚才说什么？我先洗澡了。这是害羞了吗？机智如我，坚决不能承认。妈妈目前肯定是不会同意的。啊！这可怎么办？烦死了！怎么了？一脸不开心的。哎，哥哥，妈妈让我回去。那，你别回去吧，也出来这么多天。不要，因为你去跟妈妈说我生病了，需要待很多天，或者说你生病了。别人是。看来我这几天得注意了。我太难了。Day two。肯定又是催我回去的。算了，不理他。小满。你。你裤子上有血。不是的，我给忘了。那我刚刚在外面岂不是？好想挖个洞钻进去。太尴尬了，刚刚真的是社死现场。什么？下次你可以用这个美美月历 APP 记录一下你的经期，这样下次你来月经前他都可以提醒你了。哦，你这么了解啊。我也是听别人说的。哥哥真别扭，关心我也不承认。饿了，找哥哥吃饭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哥哥，我晚上吃什么？你自己看着弄吧。What？
哥哥怎么了？以前就算生气也会给我做饭的呀。你明天回家吧，我给你买票了。啊？哪里？我还不想回去，我想陪你。不用。哎，你昨天还说喜欢我的。那是假的，你快回去吧。我才不走呢，哥哥的转变肯定是有原因的，哥哥的手机里肯定会有线索。目睹了一切的崽崽，会不会是我生日呢？哥哥心里果然有我，让我看看有什么瞒着我的，也没什么异常啊。难道是瞒瞒？大半夜不睡觉拿我手机干嘛？我想退票。回去睡觉。可是不听话。我明天就走给你看看你急不急。 Day two， 走吧。哎，小马还好你还在，这是送给你的。他老送我东西，怪不好意思的。啊，不用了，还不是某人要赶我走。阿祖，你怎么回事？怎么还能够赶走你妹妹呢？你别管。像这样不如你来我家吧。走吧。那我们走吧。圆满。他急了。圆满干嘛？你的目的不就是不让我住这吗？那我去看看也行吧。哼，你倒是挽留我呀。他再不来我可真就回家了。哥哥，你不能带我回去吗？我必须要亲自送你去车站。行，我走。哟，看来我赶上了嘛，不然见不到你最后一面了。他怎么知道我要走？你又来干嘛？送送你呗，好歹相识一场。我要是走了，岂不是给他趁虚而入的机会？不需要。那个，谢谢你啊，我不要。哎，小马，你怎么回去？对啊，除非你把我拖出去，不然我是不会走的。好吧，我知道了。知道就好。阿泽，看你们把他惯的。出去。哎，我给。Later， 干嘛呢？我在看这个《千亿总裁宠妻成瘾》小说。本来四处受欺负的女主遇到了最大的金主爸爸，直接有了靠山，超好看的，我都看了一半了。哦，那你看吧，我出去一下。好，再看看，太好看了，根本停不下来。看来果然是妈妈要哥哥赶我走的。算了，妈妈正在气头上呢，还是晚点再跟她说吧。万万真可爱。妈妈肯定又要凶哥哥了。谁呀？祖上。是你妈妈打来的。祖上。是你妈妈打来的。是吗？也不知道某人藏起来是做了什么亏心事呢。哪都有你。我回个电话。你真不打算回家了？关你屁事。阿姨昨晚可是跟我说了，她是不可能同意你们俩的。看来之前也是她跟妈妈告密的吧。不关你事。我也是好心提醒你啊。您不必多虑。阿泽，我可以去你家坐会吗？哥哥才不会答应你。一言答应吗？风吹雨折不肯退。Later。要问清楚咋回事。哥哥，妈妈跟你说什么了？没什么。可是你怎么？哎呀，我咋？我突然要开视频会议，我也没化妆啊。你要叫多妆吧。原本你有化妆品吗？没有。不过你可以用这个微美颜 APP， 它支持视频聊天、实时美颜，有各种风格的滤镜、美颜美肤功能。更绝的是，还有适合各个场景的美妆。你这视频会议用它不就可以了？保证可以挡住你那粗大的毛孔。你算了，阿泽借一下你的房间。无语了，肯定悄悄用去了。哥哥，我有事先回公司一下。先回回公司。你哥哥呢？关你什么事？回公司了。哦，估计是不想跟你共处一室吧。呵呵，我告诉你吧，就算他不跟我在一起，也不会跟你在一起。毕竟，算了，不说了。他这什么意思？
你说清楚。嗯？蓝色的海底，蓝色的风景。你想干嘛呀？我又不是故意的。阿哲，你也看到了。我替他道歉，明天请你吃饭，你先回去吧。好啊，那明天见，拜拜。What？ 叔叔，你没必要请他吃饭吧？不然你带上我也行啊，我可以帮找他。不用，我先洗澡了。就知道是妈妈。嗯？好像还不错。先按照极美的方法试一试。OK， 圆满，你要拿我手机干嘛？我手机只剩十块了，用你的点个外卖。我已经点了。哦，哥哥这么懂我，我的妈呀！哥哥，你点这么多，很贵吧？嗯，你赶紧吃吧。你不吃吗？我上楼吃。继续实施计划。怎么了？打雷了，我害怕，可以在你房间睡吗？不行，你戴耳机吧。你也知道我从小就害怕的，不然我睡不着了。好吧。哥哥，要不你上来睡吧。再说话出去。哦。睡就睡呗。The next day。你要负责。啊？